大家好，我是来自中兴大学森林系的林义贤。那今天为大家报告的是生态气味模拟剖析台湾红块和台湾冷杉空间分布形态，一样地平两样形。那今天简单由前言到结论为大家做简单的介绍。那我们所使用的生态气味模拟呢，这个 ENM， 它可以去量化物种和其周遭的环境。那我们会快速的取得大空间的有效的资讯。那近年来呢，3S 技术呢快速的发展，因此呢 ，ENN 它和3S 技术、GIS、RS 和 GPS 呢结合应用呢，它应用在大空间尺度上呢，它可以快速的在获得大空间尺度的资讯，因此呢，我们在就是做规划及决策上呢，在人力以及经费上可以做很大一部分的节省。因此呢 ，ENN 它近年来逐渐成为分类学、生态学、保育及公共健康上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因此呢，我们参考了一些前人的文献，我们可以发现 ，ENN 呢，它可以去总结气候、地形、土壤或其他生态维度的一些资料呢。那它在 GIS 中呢，可以去模拟、去建设出物种的分布的一个状况，作为我们决策的一个依据。那我们呢，这次呢，我们是主要是就是专注在地形这一个因素上面。那我们参考前人研究呢，我们发现在合欢山的台湾冷杉呢，它呢受益于就是地形屏障效应的保护呢，它可以在谷地或凹洼地呢形成良好的生长。那我们看到这个图呢，在合欢山的台湾冷杉呢，我们在黄色框框里面，我们看到的是台湾冷杉呢，它生长的在谷地呢生长良好。然而在黑色框框的部分呢，我们发现在棱线或者说山顶的部分呢，完全没有任何的生长。那我们看另外一张图呢，我们可以看到黄色框框跟黑色框框的地方呢，它也是形成了相同的一个现象。那我们还有看到另外一个是国外的案例呢，它是在非洲的马拉维国家公园。那我们看到这个尼卡高原呢，它这个松树呢，它在凹洼地也是生长得相当的良好。然而在我们绿色这个标示出来的棱线的部分呢，它完全没有任何的植物生长。因此呢，我们的这次研究呢，最主要有4个作为我们研究的一个目标。首先，第一个呢，是我们希望探讨说，在本案例中，这个树种、这个区域呢，让它在样本数对于我们使用的这3个模式呢的影响。那第二呢，我们是希望比较这3个模式的优劣。那第三，我们希望去寻找说，除了我们这次所使用的变数里面，除了海拔以外，对于地形屏蔽呢，这个效应它对台湾红块的分布的影响是否有帮助？第四呢，我们发现一个很奇特的现象，是在我们研究区域里面呢，我们州首城大山出现红块的分布，因此呢，我们对这个现象，我们想要去做进一步的探讨。接下来是我的材料跟方法的部分。首先是我研究区域，我的研究区域呢是在中兴大学的惠荪林场，那它的海拔呢是完全包含了雾林带在内。那我们配合了 Spotfire 的卫星影像呢，我们把我们的研究区域扩充到一个矩形的区域，它的面积包含了17136公顷。那我们看到我们左下方这个蓝色的区域呢，也就是我们的研究区域哦。那后续呢，我们已经取得基隆山以及白姑大山这个我们研究区域北方的区域作为我们后续我们扩充我们研究区域的一个样本点位。至于我们的研究物种呢，只是台湾红块。台湾红块呢是属于柏科扁柏属，是台湾珍贵的一个物种之一。那它最主要是分布在中央山脉的阿里山或者北插天山一带。那它多数是生长在1500到2150的海拔。那它这个区域呢，我们称之为雾林带的一个区域。那简单呈现台湾红块的形态特征。那台湾红块呢，它会在阔叶林中呢，跟深势力、锥果绿还有台湾姜黄混生哦。那至于在针叶林中呢，它会跟台湾扁柏、云杉、铁杉以及台湾杉进行混生。那这边简单呈现这些树种的形态特征。那我们刚刚提到雾林带呢，它是属于暖温带的真阔叶混合林哦。那它的海拔是在1800到2500之间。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特性是它的相对湿度高达81%到94%，是如同我们这个地方显示的。那因此呢，它常年都会形成这种云雾缭绕的情况，它的湿度相当的高。那这是我们的研究的流程哦。首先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的就是样本取得的部分。那我们这个样本呢，我们是来自于中兴大学实践林的能高林场林形图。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标示出来这个首城大山的这个区块呢，它判示出来是台湾红块的纯林的区域。那我们把这个区域呢直接树化，那就把它塑化成就是5公尺乘5公尺的，就是网格之后呢，我们直接对它做样本的取样。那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这次所使用的变数哦。那我们这次所使用变数，我们看到这个蓝色部分我们所标示出来这个地形屏障指数呢，目前尚在生产中，因此我们这次没有把这个变数纳入我们的分析。那因此呢，我们对我们的区域呢，我们取的是我们海拔、坡度、坡向、坡面位置以及季差直升指标作为我们的分析的变数。那我们后续呢，我们还会纳入地形屏蔽指数作为我们第6个变数。
虽然我们这次没有使用地形屏蔽这个指数，但是呢，我们认为这是一个相当关键的一个变数，它可以作为风的替代变数，所以我们要简单为大家做介绍。这个呢，它的概念是根据防风林的概念以及 GIS 这个点在多边形的这个功能哦。那我们看这张图啊，它这个就是它这个屏蔽效用，它呢会去屏蔽顺向风，然后它会对它后方的这个部分呢，在一定的距离之内呢进行有保护的作用。那我们可以看到，在水平距离在15倍到20倍的相对的高度之内呢，它会有屏蔽的效果。那距离越远的屏蔽效果越差。那超过这个倍数呢，那它是完全没有屏蔽效果的哦。那如果我们这个图看到啊，这就是点在多边形的一个概念。那这个 A 跟 B 呢，我们考虑了水平距离呢，那我们可以发现 A 它的地形屏蔽呢效果是比 B 还要好的。此外呢，我们最后是用这一个公式呢进行我们最后我们那个地形屏蔽指数的计算。那另外一个是我们有看到另外一个是叫做铺路，就是 fetch 的一个观念，它是和地形屏障相反的一个观念，它考虑了看与屏障间的距离，但是呢，它是就是去形成一个所谓的铺路区的一个概念哦。那我们看到 LaPen 呢，它只考虑了8方位的一个屏障，然后我们用这个公式进行计算。然而在 Genesis 当中呢，它是考虑了365度以及它的就是主要的风向的一个就是风向作为考虑，然后呢最后用这个公式呢进行计算，它是两个不太一样的一个计算方式。那接下来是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样本选取的部分哦。那我们样本呢，我们选取了5个样本主体训练样本数量呢来作为我们比较。那我们是用随机的方式进行选取，避免空间的自相关。那我们后来我们的背景样本呢，我们是取训练样本的5倍作为我们的选取的比例。那最后我们用我们的独立样本进行做最后的验证。那这是我们取的5个不同主体样本数量。那我们取得我们的资料之后呢，我们把我们的图层叠合，取得我们生育地及非生育地的资料。那在我们取得我们这些资料之后呢，我们就要进行我们的模式的建立以及模式的验证。那本次研究呢，我们使用的是 MaxN、GLN 以及 SVN 这3个方法。那我为大家简单的做介绍。首先第一个是最大的低值法，这最大低值法呢，它呢这是一个这是在物理上的一个最大乱度的一个概念。那我们认为呢，当我们汇入不同的变数的时候呢，它就会进行重新的排列。当它到达最大乱度的时候，我们视为它与生物的分布是最接近的。那广义线性模式最主要是分成这三个要素所组成。那我们可以看到系统要素就是我们公式中里面的这个 x 的部分。那 x 的部分呢，它基本上就是我们所使用的5个变数：海拔、波度、波向、波面位置以及直升指标。那最后用连接函数把它形成一个线性的关系。那至于自质向量机呢，我们是去寻找一个线性可分的状态，把我们的东西分成两类。那如果它线性不可分的话，那它就要寻找一个高维度的空间的，让它找到一个线性可分的状态，去把我们的样点分成2个部分。最后的模式验证呢，我们是用卡帕指标，那它基本上呢是包含的考虑到漏受跟误受，然后用以下的公式进行计算，它介于0到1之间，那越接近1呢，它就越接近完美。接下来是我们结果的部分哦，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变数选择部分呢，我们海拔跟波度是最重要的2个变数。虽然说在 SVN 这个地方波面位置呢比波度还要好，但是呢我们综合3个比较，我们决定用海拔跟波度做我们后续的分析。至于地形屏障这个部分呢，因为我们还没有纳入我们的分析，因此这个地方是没有数值的。那我们用海拔跟波度比较我们样本数，我发现在我们这个案例当中呢，到达350样本数之后呢，它趋于一个稳定的状态。那如同我们这张图所显示的。因此呢，我们后续呢，我们就用海拔跟坡度搭配样本数350呢，进行后续的我们生育地推估的模拟。那我们这个推估图呢，我们看到首先第一个是 MaxN 的部分。那我们看到台湾红块呢，它呢只出现在首城大山附近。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如同我们实际的地面调查。那但是呢，它是看到我们这个表格呢，它是预测出来是比较限缩的。因此呢，我们把这个区域放大来看呢，我们看到绿色框框这个部分呢，它出现比较多漏受的部分。这个绿色呢是我们的非生育地，那这个肤色的部分呢，就是我们的生育地推估的位置。那红色的这个框框是我们原本的就是原本的树化区域。那我们看到 GLN 呢，它呢也是黄块只出现在首城大山，然后呢它是比较扩充，因此它出现比较多的误受。相对的 SVN 呢，它跟 GLN 的结果比较相似。那我们把这个区域放大来看，也是可以看到比较多的误受。那最后呢，我们发现呢，我们研究区域呢，它东北边呢有这3条主要的棱线的。那我们认为说这3条主要棱线呢会阻挡水汽以及风呢进入我们这研究区域。那我们以3D 立体图显示呢，我们可以看到。东北方的棱线是相对比较高，那它阻挡了水汽进入，造成我们研究区域呢湿度相对之下比较不足。最后是结论的部分呢，我们可以发现呢，我们样本数到了351呢，在我们这个案例中呢，它呈现一个稳定的状态。那在模式表现当中呢 ，GLN 呢和 SVN 的表现相当，然而它们比 MaxN 的表现得更好。那我们发现，在研究区域里面，除了首城大山以外，还有很多地方的海拔是足够形成雾林带，然而它可能是过于干燥而无法出现红块。
因此呢，我们提出一个假说，我们认为东北方那3条人线呢，它阻挡了水汽及湿气进入我们研究区域。因此呢，我们后续希望纳入我们刚刚提到的地形屏蔽指数呢，来让我们可以更完整的模拟我们那个红块的生态特性，也就是我们刚刚提到这个以防风林的观念所建构的一个指数呢，希望可以让我们后续的研究呢更加精准。谢谢大家。好，谢谢。各位专家有什么问题？有没有什么问题？那就谢谢你的报告，好吧？好，接下来就